处暑，今年夏天为什么还这么热？老话讲，这个处暑不出伏，一年无春秋。今年的处暑是23号，而出伏要25号。所以说呢，这个秋天就被这个伏天热给压制了。什么时候能凉快呢？立秋后第三甲日，这个就是真正的秋天的风一来就容易凉了。这个甲就代表风，甲乙啊木嘛主风，所以我们去翻翻这个老黄历啊，还是指日可待的，望梅止渴吧。这个处暑期间，三个物候，第一个就是鹰，乃祭鸟，是鹰乃祭鱼吧？它这个时候有很多的食物，然后动物也比较活跃，反正满地跑的都是吧。老话说是拿这个作为祭祀一种象征意义，说不忘本。那什么本呢？本只有一个，大家都懂的，天地之恩的。那中间5天呢，就是天地始肃，肃就是肃杀。因为这个阴历的这个秋月，天地分明啊，就在这个秋处都在这一个月，这个天地平化，所以天清地明，这一个月之内完成。最后5天呢，是禾乃登，就是谷，五谷。这个禾，秋天收获的季节嘛，尤其这个一定我们讲农历啊，讲什么什么农业为主啊，以前粮食是根本嘛，所以这个一定要提出来。禾呢，有的说是指水稻、大米，当然这个稷，社稷的稷。也是指的谷子，就小米，这个都很重要。可能现在吃小米的少了，其实小米也是特别养人的，不要光吃一样。那个小米，我个人吃了，身体就比较的有反应，比较大。所以说这个五谷啊，粮食啊，作为主食是最重要的。这个吃的要是最多，现代人光吃肉然后水果，然后菜，这个饮食结构完全颠倒过来了。什么叫主食是吧？什么叫辅食？这个处暑的处字也代表停止。实际上它。用现在翻译刚好也是处在这个阶段，也是停止，也是开始《易经》里面就有这么一个卦，艮卦，既是结束，也是开始，新的起点。这个意味很深刻，所以说这个有的时候无巧不成书一方面又是博大精深都在其中。现在不能光看天了。那天灾人祸，人祸的成分越来越大，尤其今年，这个北半球这个英国那边，本来是沿海都要靠近北极圈的那么冷的地方，出现海水退潮各种的腐烂的东西都出来，很可怕的这个温室效应，人们过度。